今天呢，我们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长虹的这个主板的分体模块板，大家讲解一下它的解决维修的一个思路。首先它大致分为这么几个部分给大家讲一下，分别是整机电流检测、交流电压检测、通信、硬件保护、相电流、3路自举这么几个部分属于最常见的部分呢，还是这个整机电流检测和这个相电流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芯片呢是一方，然后这个部分就是它的一个整机电流检测，出现 G0、G1、G2、G5、F8 等故障，就是我们这个交流整机电流检测出了问题。首先我们看这个是一个 ALM2904我们查这个部分的话，我们非要查它这个几个角的电压正不正确对不对？首先呢，5角的话是 0.41伏，6角的话是 0.41伏，7角的话是 2.5伏，8角是供电的一个5伏电压。如果不对，我们银查这边的一个电阻正常长虹给很多品牌代工基本上如果它使用的这个模块都大同小异的，基本上都是一模一样的。像惠而浦、伊莱克斯还有约克这些，它的模块呢基本上都是差不多的然后我们看这边是它的一个交流的一个电压检测出现 F8、G1、厂1这个代码的，我们银查这个 ALM2904的1、2、3、4角第一角呢分别是什么呢？2.5伏的一个电压，2角是3伏，3角也是3伏，4角呢它是 D 它是一个0伏。如果不对的话，查附近周围的一个电阻。然后接下来我们看这个压缩机相电流检测，这个运放它的一角是正常的话是 2.4伏，2角呢是 0.46伏，3角是 0.46， 4角呢是接地的，5角是 0.46， 6角也是 0.46， 7角8角是不一样的7角是 2.4伏，8角是5伏。如果电压异常，我们查相对角位的一个电阻，只要差不多我们一定可以找到。这电阻的话，我们最好拆下来测量，因为在机测量的话容易产生误差不准确。接下来是主板的这个通讯这个损坏的话，这部分损坏的话会造成 F8 故障就是电阻开路。这边有2个光果很好识别。正常的话都是 R56、R54 这2个易损，这2个电阻是560欧姆的。还有我们要查一下它这个白色插口它的2、3角有没有 3.5到5伏的一个跳变，没有的话也要查。这边是它的3路自举然后这个部分是硬件保护，这边坏的并不多但是我们要学会怎么去测量。它的1、2、3角呢是5伏电压，4角是接低的，5到6角是 0.4伏，7角是 2.4伏，8角是5伏供电。所以说这个部分我们也要去知道怎么去测量，对吧？接下来我们反过来看一下这边上面几个电阻呢，它是一个直流母线电压检测的一个电阻。如果出现厂0、厂1、厂2、厂9或者 G1， 我们严重的我们要查一下这一部分有没有电阻偏大或者是开路。这个电阻呢是一方的一个电阻，如果一方电阻损坏的话，出问题的话它也会报个 F6 另外这个 F8 或者与主板通讯或者压缩机启动一下就停，我们也查一下哪部分呢？这个部分这边到这边的一个电阻查一下一样的有没有开路或者偏大之类。另外呢还有一个小秘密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在没有检测仪的情况下，我们如何去强制启动这个板子，让这个让压缩机工作首先呢我们看这边电源部分，这边有一个跳针这2个跳针2根针这就是强制启动的一个角位。我们在插上电之前呢，我们把它短接起来短接起来之后呢，我们就上电。上电的话，它就会强制启动，让压缩机启动
我们现在插上电源，我们看一下啊，现在上电了啊，5秒之内继电器会吸合，啊，继电器已经吸合，压缩机已经开始启动了。这个是没有风机没有插，它这是用直流风机的。压缩机已经开始启动。这个方法呢，适合我们在一些需要特殊情况的时候可以用到啊。